女人抽出鲜血朝衣柜上甩了一些，然后把剩下的血液全部倒在了地板上。她用双手抹匀，拉出两条血手印，紧接着她拿出抹布卖力地擦了起来。她把沾满血的锤子放进壁炉，大热天的给炉子生起了火。这个女人太狠了，为了报复老公竟然如此狠毒。小帅婚前风趣幽默，可婚后却原形毕露，整日游手好闲，不思进取，而且花钱大手大脚，完全不把小美放在眼里，完美的诠释了什么叫软饭硬吃。就在濒临崩溃的边缘，小美提出想要个孩子，想要以此来挽回丈夫的心，可小帅却直接把她推倒。小美对眼前这个男人彻底失望，也失去了耐心。小帅正在酗酒，突然一个电话打来，是邻居，他让小帅赶紧回家，说是出了大事。当小帅回到家中，马上就意识到不对，整个房子凌乱不堪，而妻子也莫名失踪。他还没来得及细想，警察就赶到现场。他们仔细查看各个房间，很快就注意到了橱柜上的血迹。警察将小帅带回警局，采集了指纹和 DNA。 据小帅交代，自己与妻子是5年前认识的，两人一见钟情。小美不光长得漂亮，而且还是个心理学博士，可婚后为了相夫教子就做了家庭主妇，生活轨迹变得很简单。而小帅则是个编辑，后来因为母亲生病，就带着小美一起搬回了老家，这是他们在这生活的第3年。警察为了保护现场，暂时封锁了犯罪现场，小帅只好搬去姐姐家住。晚上警察再次来到小帅家，在门口遇到了小美怀孕的闺蜜。她听说小美失踪后很是着急，想从警方这里打听一些消息。警探以工作太忙为由，勉强将女人打发回去。她在警员口中得知，这个家的所有资产都在小美的名下，就连小帅姐姐开的酒吧产权也是归小美所有。随后警探在房间内找到了小美故意留下的线索，于是又把小帅叫到了警局。小帅说这是他与小美经常玩的寻宝游戏，每年结婚纪念日小美都会出题，然后留下线索，以此增进两人的感情。小帅根据第一条线索很快猜出目的地就是自己的办公室，果然几人顺利找到了第二条线索。警探还发现了一条性感内裤，他一边吐槽小帅风流成性，一边把内裤装进了证物袋里。根据提示，下一个地址是棕色小屋，可小帅表示他也不知道在哪。当晚小帅就偷偷来到一所老房子，并在桌子上看到了线索3，显然他对警探撒了谎。此时警探也跟踪而来，小帅急忙将线索藏了起来，并说这是自己父亲的房子，他每周都会来例行检查，而且这座房子是蓝色的，根本就不是棕色小屋。原来他爸爸叫布朗，也就是棕色，这里正是棕色小屋。可警察想不到这些，只好相信他的话。眼看着他驾车离开了，小帅打开第3条线索，只见上面写着惩罚、木头还有糖果，可他半天也没想通，只能暂且作罢。第二天小美的父母赶来，为了寻找女儿，他们举行了一场发布会，希望依靠媒体和群众的力量找回失踪的小美。面对记者，小帅简单的说了一下情况，就局促的站到一边，可在拍照时他却靠着小美的照片莫名其妙的笑了出来。女人拿起锤子狠狠砸了下去，在此之前他还特意剪短了头发，细心的装进袋子里，再拿出染发剂给头发和眉毛换个颜色。做完这一切又认真的清理了卫生间，他所做的这些是要自己彻底消失。几个月之前他故意接近怀孕的邻居，制造丈夫家暴的假象，与女人说丈夫经常殴打自己，然后邀请女人到家里做客，在邻居上完厕所后再提取她的尿液，有了这份尿样她就能证明自己已经怀孕。除此之外她还刷爆丈夫的信用卡，专挑名牌奢侈品购买，再把他们藏在废弃的老房子里。为了将丈夫杀妻的罪名坐实，她给自己购买高额保险，而受益人正是自己的老公。但是这些还不够稳妥，她狂补300条日记，编造与老公的日常，然后把日记放在火炉里烧到刚刚好，这样既被火烧过又不影响看清自己。感人的故事总能让谋杀变得有说服力。小美失踪后，小帅如释重负，在救援会上他热情地跟每个人打招呼，完全看不到着急的样子。警察问起小美的闺蜜，她却一无所知，还在走廊与女客人合影，而这奇怪的表现很快就被电视台报道，小帅的姐姐也对她产生了怀疑。随后她收到一条信息，当打开门时竟然是自己的小女友找来，她不顾一切扑到小帅身上，小帅也只能无奈地表示这是最后一次。在这个敏感时期，女友登门无疑会坐实她的作案动机。第二天一早，她急忙把女友送走，本以为神不知鬼不觉，可姐姐早已发现了一切，她痛骂小帅欺骗大家的感情，还说她这样会惹上麻烦。果然在当晚的救援会上，小帅刚说了几句场面话就被一个怀抱孩子的女人打断，女人大声痛斥她是个人渣，虐待自己怀孕的老婆。听到小美怀孕的消息，小帅顿时陷入慌乱，群众也是一阵骚动。看着愤怒的人群，小帅急忙躲进了警车里，警察追过来询问他是否
法知道老婆怀孕的消息。小帅表示那个女人就是个疯子，自己完全不认识。可警察却掏出了小美与女人的合影，两人看起来很熟的样子。警察还发现只要在房间内一跺脚就会有东西掉下来，很显然摆放得很草率，而且经过荧光测试，厨房里曾有大滩血迹。小帅还在狡辩说有可能是凶手伪造了案发现场，可警察又拿出了他的信用卡账单，上面全是大笔挥霍。更要命的是小美的保险单，受益人是小帅，而且最近突然提高了保额。小帅解释说是小美趁他不注意让他签的字，而警察又收到医生的电话，确认了小美怀孕的消息。听到这里，小帅彻底怒了，直接摔碎了手里的杯子。警察走后，他开始仔细解谜第三条线索，终于想到了那个放糖果的小木屋。当他打开门的一瞬间，被眼前的景象惊呆了。小美用信用卡买的所有贵重物品都被藏在了这个小木屋中，这要是被警察发现，那自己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他急忙叫来姐姐，解释清楚这一切。两人瞬间意识到小美的段位太高了，小帅被拿捏得死死的。而此时，警察又回到橙色小屋调查，他们在壁炉里找到了被烧过的日记。女人绑好脚腕，用红酒沾湿裙子，跑到监控下，直接撞在玻璃上。她卖力的吼叫，最后痛苦的倒在地上，以此来制造出被虐待的假象。小美为了嫁祸老公，她要彻底改变形象，在陌生的地方租了个房子，还结识了新的邻居。王成是被家暴跑出来的，很快博得了邻居的同情，两人相处得很不错。可在一次游戏中，小美不小心掉落了身上的现金，这都被邻居看在眼里。他早就看出小美是新染的头发，而且眼镜也是假的，很明显是在躲避什么。邻居笃定小美不敢报警，于是带人抢走了她所有钱。小美无奈，只能给前男友打电话，装出一副可怜巴巴的样子，请求他不要报警。男人只好把她带回别墅，告诉她这里有全方位的监控，足够保证很安全，而且没有人会来打扰。于是小美在这里藏了起来，等到丈夫被判谋杀，她就可以以新的身份生活下去。可谁知前男友控制欲极强，每天都会来看她，她厌恶与这个男人一起生活，表现得很不耐烦，并且这样下去自己总有一天会暴露，她必须得做些什么。因此小帅因为小美留下的证据已经成了全国人心中的渣男，他还被判为杀人犯，只要能把小美骗回家，那所有的谎言都会不攻自破。于是他心一横，主动到电视台坦白，他一副情真意切的样子，向全国人民道歉，表示对自己的行为很是后悔，还勇敢承认自己出轨，希望小美再给他个机会，然后真诚地盯着摄像机，盼望小美早日回家。小美在电视机前看着一切，觉得自己深爱的男人回来了，于是更坚定了回家的信心。可她毕竟是无故失踪，还把小帅嫁祸成了杀人犯，现在最重要的就是为自己失踪找一个合理的借口。于是她趁前男友出门时，故意咬破他的嘴唇，弄乱他的衣服和头发，让他暴露在监控中。随后她用袋子捆伤了自己，再用红酒假装血迹，伪造出被前男友虐待的假象。晚上前男友回到家中，发现小美穿着性感睡衣坐在床边等着自己，男人很是兴奋，自己的付出终于换来回报。可就在他剧烈运动时，小美从枕头下拿出刻刀，迅速划破了男人的动脉。第二天小美满身是血的回到家中，记者急忙围上来拍照，在众人的注视中，她缓缓倒在小帅的怀中晕了过去。面对警察的怀疑，她坚称自己被前男友绑架，遭受了一个月的虐待，只有这一次她才找到机会杀了男人成功逃脱。她编的借口毫无破绽，前男友妥妥成了背锅侠，两人成了知名的恩爱夫妻，在粉丝的簇拥中回到了家里。小美虽然骗过了警察，但小帅完全不信，他知道小美是个杀人犯，每天都提心吊胆，他想揭发这一切，可却被小美威胁。现在他是模范丈夫，小美又是国民甜心，不论他再说什么，粉丝们也不会相信。他们现在过着明星的生活，酒吧也开了连锁，这一切都要感谢小美，而且她还送了小帅一个礼物，小美怀孕了。虽然小帅表示这不可能，但小美却说她取出了小帅之前冷冻的种子。小帅愤怒地把她摁在墙上，但还是无法放弃自己的孩子，她只好妥协，与小美牵着手完成了采访。小美脸上露出了满意的笑容。消失的爱人之所以封神，正是因为这无可奈何的结局。爱人不见了，千夫所指；爱人回来了，万丈深渊。婚姻是一球华丽的袍子，这是面子；袍子上爬满了虱子，这是里子。这就是婚姻的真谛。